你说什么？说我撩妹哦，撩妹，人客官啊，大家小看一下哈，哦，吉安还吉安哈，以名花有主的名花有主哈，我撩我自己好了，啊，秋生啊秋生啊，你看，红尾麦嘞，我化妆是生气的，吉安还吉安，生气啊。地足重的啦！啊！哎，台湾number one， 哎呀，那有没有卫冕过关？没有啊，没有啊，没有。那还好，又碰到谢磊，谢磊，大家都不要，我就要了。没有。我那是演爱情戏，但是我两个都是咧演喜剧。啊，哎，太熟悉哦，那就太熟悉，不适合演感情戏。那真像迄种观众拢唔捌去吃啦吼，迄种吼浓情蜜意，一缕心跳，咱无感觉啦。唔是啦，因为迄个逐工咧看伊，咁不一样啦。拢电视现在看看咧，都看看。无你较易让人相应。喂，你较易让人相应啦。大家拢做一个心卡小人，也真好。这阵嘛好啊，阿哥嘛好啊。无啦，当然真好吧。拢好啊，只要是查某就好，莫讲查甫。你一直讲啊，莫恁某就好啊。喂，伊安尼讲你干嘛？这不过点毛，有啥物无爱甲某缘，到某缘上就无缘。心情，新的琴弹得很爽。我跟你讲，我住三楼，我四楼个小妹妹，国小的时候就在弹这个。好，你才客人，现在已经嫁人了，还在弹。我住了24年，每次弹到地方，他还是弹错了。我刚想上楼跟他讲，妹妹，你那个意思这样。你们在升本，后面上，我想上楼跟安弟弟，安弟弟跟他讲，妹妹，你那个音弹错了啦，你从小学弹到嫁人，到现在还在弹错。幕后花絮，我们下集见。